顾佑明昨天举办写真书签书见面会，艾比生提供记者吴志伟台北报道。中国男星顾佑明四年前推出全裸写真集，见状的身材加上酷似黄晓明的俊俏外形，立马被封为同志天菜。最近他来台湾发行第二本写真书，以爱之名。昨天首场签书见面会上，圈内好友黄晓柔也挺着大肚子现身支持。 顾佑明昨天举办写真书签书见面会，艾比生提供顾佑明日前忙着在横店和阮经天、杨幂拍摄新戏扶摇，曾为王菲、周迅健身教练的他表示，拍戏时有空会跟阮经天一起健身，他也赞阮经天身材练得很紧实，好看。我有建议天哥在吃的方面可以吃好点，不然会抑郁。现在每周会一起放纵吃一次，但还是会控制不要 太忧太闲。顾佑明昨天举办写真书签书见面会，艾比生提供。除此之外，顾佑明这次在戏中饰演大反派，专门制造障碍给杨幂。他笑说：“希望大家不要讨厌我。”不过也透露，跟杨幂合作压力蛮大，觉得她的气场很强，很专业，要求也很严格。导演曾经拍过《甄嬛传》，更是要求特别高。一开始刚进剧组，状况不太 好，不止被导演骂，还被杨幂吼：“你谁啊？演什么？”当下觉得糗爆了，但经过调整后，现在状况已经好很多了。他说：“其实大家都是想把戏拍好，杨幂跟导演都会叫，所以我学到很多。” 最主要就是的真正了解人物角色性格。顾佑明昨天举办写真书签书见面会，黄晓柔又特地站台，艾比生提供。